喂，小峰，你是不是哭了？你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你先别哭，告诉我到底怎么了。我不知道怎么说。那你想说的时候再说。你先冷静一下。你放心，我会一直在你身边。你现在先治疗吧。How long can I live? Not optimistic, but we'll do our best.谁呀？这么早打电话，犯罪！喂，有什么事啊？宋建峰联系你了吗？没有啊。喂，怎么了？宋建峰联系过你吗？没啊，怎么了？小峰出什么事了？